早上好，我是侯佩斯，欢迎收看今天9月10号的百格晨报。昨天巫统最高理事会还真的是没什么事情发生，造成今天的报纸头版最多只是刊出了纳吉和慕尤丁两人握握手给外界拍个照的新闻图片。最大件的事情还是丢人现眼的世杯入选赛事，例如在英文报的新报头版几乎利用了全版谴责这件事，特别针对叶问蛋为何会被带入沙亚兰体育场。有关当局回应说，他们有检查球迷携带的物品，甚至要求他们脱开帽子和鞋子。也有国足极端球迷组织 Ultra 马拉雅前成员说，不排除他们在前一天已经在体育场内存放了烟雾弹。中国报报道揭发，这一次的球场骚乱是有心人故意制造的，他们是地下赌球普吉集团。赛事来到大马队以一球落后沙地阿拉伯时，他们为了想要让球赛无法进行，趁机作乱，以便取消赛事成绩，赌盘因此就能以告吹收场。买报每日新闻头版提到，根据惯例，国际足联 FIFA 可能会向大马足总开出最少44000令吉的罚单。不过我个人比较喜欢的就是光明日报的头版，因为读者可以同时看到一件是丢脸，另外一件是扬名国际的新闻。这是大马导演柯问丽凭着自由人电影获选为奥斯卡最佳实景短片提名。接着是916集会引发的种族课题，也是新洲日报端给读者的主要菜色。前一天新洲日报的夜报封面刊登的是有19个马来组织反对号召维护马来人尊严的916集会。今天新洲日报早报封面则是首相纳吉对916集会的立场，那就是如果不违法，巫统不阻止民众参与。那可是呢，就没有提到早前警方已经不批准916集会，那样的集会算是违法了吗？这就留下一个暧昧的空间给大家。新海峡时报和每日新闻一连三天针对推翻政府意图的报道，全国总警长凯利说将会传召行动党国会议员潘杰伟再次录取口供，同时也会开党调查推翻政府的事宜。来看新闻快讯，一名印尼男子呢因不满航空公司职员要求他把超重的行李寄舱，当场情绪失控的在槟城机场动员要炸毁整架飞机，让所有乘客都死掉，还拿出纸笔记录署名在场执勤的航空公司职员的名字，结果被航空公司主管下令禁止上机。那他随后呢到柜台再另外购买下午的机票飞往孟丹的班机，但航空公司呢未免发生状况，于是马上报警，警方迅速赶到机场将他逮捕。警方事后也怀疑他持有伪造证件。柔佛州两名妇女呢带宠物狗逛霸集市场引起骂吵后，事实上在更早之前已有一名网民在雪州安邦 Tesco 拍摄到一名中年男子将宠物狗放进购物车，如今呢两件事情遭网民相提并论，掀起了轩然大波。尽管该霸市同样漏夜的根据伊斯兰清洁标准清洗500辆手推车，但还是让一些气不消的网民大喊要杯葛霸市。那 Tesco 政府呢与企业事务部经理阿兹兰沙阿里亚斯发文告声明，只有关男子呢后来被保安人员要求离开霸市，并强调为了提高客户的意识， Tesco 呢将考虑对违规的客户采取行动，也就是罚款。晨报的最后为你播放一小段获选为奥斯卡最佳实景短片提名的大马导演柯问丽的自由人电影片段，我们明天再会。是真的。